哎，这是什么？老师你好，你好，老师好。啊，我叫连锡川，是一位高铁绝缘技术研发工程师。好厉害，服务高铁的。对，绝缘技术是指的什么？高铁上的给什么绝缘？对对对，我们的高铁是通过电力保持它的运行。牵引电机就是把电能转化成旋转的动能，维持它的高速运行。我们可以简单的把它理解成为我们高铁的发动机，高铁的心脏，是不是？都靠它来牵引。那绝缘材料是不是在这里面有？对。我们的绝缘材料会包在我们的高铁电机的线圈上。制造这样的牵引机，它的难点在我们的高铁车载空间是有限的，就要求我们的牵引电机和牵引变压器它的体积要小，但是要发挥大功率，这样的话它的热负荷就会很高。就是我能听懂的话，就是容易烫。对，那何止是烫。同时呢，我们的牵引变压器还承载了铁路公网的25000伏的高压。哇，两万五千伏。所以说呢，我们的制造难点之一就是要找到一种突出耐电强度、耐高温而且防火阻燃的绝缘材料。那咱们肯定是找着这种材料了。是什么材料呢？这就是我们的方轮纸。啊，用纸啊？纸这能绝缘吗？这不就燃烧起来了吗？用纸绝缘？纸不是易燃材料吗？关于这个方轮纸的特性，我想请我们的造纸专家李勇老师给各位老师介绍。各位老师好，我叫李勇，是一名方轮纸的研发工程师。大家刚刚看到的方轮纸，它是用于轨道交通、航空航天、新能源等领域的一个高性能的纸基材料。那都是尖端科技哦。对对对。哇，这么小小一个纸，服务尖端高科技。那我们现在通过两个实验来直观感受一下我们方轮纸的特性。我们要点这个吗？对。别着急，点之前我们先分清楚一下，看俩谁是谁呀？我觉得一点便知，到时候我们来猜一下谁是谁。来来，三二一。都烧起来了。哎呀，我这怎么烧？哎呀，这是方轮纸。对。就像刚刚大家看到的 A4 纸，马上就会烧完，但是我们的方轮纸离开火焰以后，它会自动熄灭，这是它的材料特性所决定的。烧不着。火停，它即停。对。对。方轮纸和我们非物质遗产有什么关系呢？制作方轮纸同样运用了蔡伦古法造纸技艺中的湿超法。湿超法。